些人你是甲沟炎的高危险群呢？第一个就是你有咬手指头的习惯，就把边缘的这些所谓防水系统给咬坏了，指甲再往上生长，你肉又把它包起来，它就会变成内生性指甲，也就是所谓的砍甲。那砍甲没处理好，刺到肉，那可能就变成甲沟炎。B7 的呢？叫做生物素，对指甲、头发、皮肤都非常的重要。它最常出现在哪里呢？哎，还有嘉宾朋友，欢迎。首先一开始呢，就请潘老师仔细的跟我们讲，甲沟炎到底是怎么发生的呢？你可以看得到哈，我们指甲周围哈都有沟的位置啊。嗯，事实上这个沟的旁边呢，我们都有保护的组织，它的水是进不去的。所以你不管任何时候洗手啦，或者是怎么样，这些水是进不去这个位置的。但是因为伤口造成这边有伤口，东西可以进去以后呢，就会产生发炎的现象。那但是这个东西进去，如果只是刺激物啊，刺激物让它发炎，那就纯粹的对于物质的过敏或发炎。但是如果细菌进去就不是这样的，它就可以造成细菌性的发炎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如果长期慢性的啊，让它一直在这个地方发炎，你可以看到连指床啊都会产生啊这个不平滑的现象，指甲也会产生变化。有一些人也可以是因为职业伤害了，比如说我经常要用到手指的，比如说美发师啦啊，或者经常帮忙洗碗的啦啊，厨师也对对对，厨师也可以啊，但也有先天性的，他自己的这个指甲长得比较特别。啊，它会把它长进这个所谓的旁边进去，造成它的伤害。好，那我们要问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针对这个部分，剪错指甲部分，我们请来专门的指甲保健师来教我们怎么正确的修剪指甲哦。掌声欢迎安琪老师。大家好，我是安琪。老师教我们怎么正确剪指甲，先剪他们的指甲。同学们，手指头伸出来。他好紧张哦。来看一下，我这有没有戴手帕？好像念书时期。老师先帮我们看一下。好，他的型都 OK， 而且指腹齐。那一呢？我的太长了，就是有长了一点点。长的话就会有一些问题，就是容易翻。嗯，然后或者对，会容易太长了，太长了你。侧边容易割到、勾到，或者是裂开。其实你根本不用留这个白白的。对啊，你如果再长一点就要贴符了，你知道吗？好啊，你偶尔就下来。哪有这么长啊？所以这个撒金龙跟依依都算是剪的还蛮正确的，都蛮不错的。但是我们要来跟大家讲一下，有些人他是剪的很不正确的哦。对，这个剪指甲我还蛮压抑，因为我自己有点像是这样剪的，就是剪的比较短，就是觉得这个两边呐，如果修边的又会勾到，比如说衣服，然后又会刮到。对，然后又不舒服，所以我都会把它稍微磨一下，就没想到这样反而是错误的。其实就是说，大家应该可以看得到，就是我们的指肉，其实大家有些人比较胖，有些人是很平的，可是常常往往就算我们是很平的，那样的人如果穿鞋子不正确，他在走路的话，我们的指肉也会有反作用力。对，那肉就会包起来。大拇指很容易很多肉。那只要你指甲剪得过短的时候，过短在里面，你看不到里面到底你有没有剪得很彻底，有没有锯齿状的指甲，有没有树枝状的指甲，你都不知道的时候，这时候你穿鞋子肉又把它包起来，那你穿鞋子的时候指甲还是会跟着每天的生长，那我们一天生长0.1 millimeter，那所以这样的状况下，一个月大概就有0.3公分了。那这样的情况下，指甲再往上生长，你肉又把它包起来，那这样往内长的时候，它就会变成内生性指甲，也就是所谓的砍甲。那砍甲没处理好，刺到肉，你也没有去剪把它处理掉，那可能就变成甲沟炎。其实我们正确修剪指甲，尤其是脚，我们会希望说，它的指甲是希望能指肉。那就是指腹平齐，然后指甲可以露出来，两个脚胶可以确定看得到。那我这里有个问题，就是像有的人的指型是扇贝型，扇形的，对，扇形的，他就比较没有办法像这样剪。对，扇形的状况下也要秉持一个原则，指腹平齐，打直的剪。可是它会扇形，它会像翘到外面去。那你可以两侧的脚胶可以利用我们的模板，然后两侧把它磨圆一点点，那这样就不会很扇了。不要让它刺。对，好，那马上呢就请安琪老师来帮我们示范一下。
他这样的状况下，其实他其实有秉持着圆的方这件事已经有尽量，然后他也有秉持着就是指甲的外侧两侧这个地方都有角胶流出来，所以其实还算安全。我们今天还是要操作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说我们可以利用什么样的器材，然后什么样的居家可以用的剪刀，然后或者是模板可以让它使用这样子。好，首先我们第一个步骤，我们会先拿出这样的剪刀，其实这随处都也可以买得到的，我们就用这样的直的剪刀。OK， 直的剪刀的部分的话，它可以以利我们确定就是直的剪。好，那我们直的剪的话，大概就是这样的方式，直直的把它剪过去，因为它今天已经剪得比较短了，已经几乎到底了。对，所以我们就先操作一下步骤给大家看，就是从侧边要把纸肉翻开。把纸肉稍微翻开，翻开之后，我们从侧边，然后慢慢的直直的剪过去。好，剪过去之后呢，形状一定不会是很平很漂亮的。对。那我们可以帮它洗压给一下，修一下哦。对。那我们可以利用这样的模板。可是一般市面上的模板的那个磨面，它有很多种 size。对，像你磨前面的话是用什么？前面的话，我们就会用比较细的，可能它的颗粒大概在180的左右，就是说细数越大。它的颗粒就越细，那你磨的指甲的时候才不会容易有分叉的问题。嗯，好，所以就是说我们在修磨指甲，先把不要的指甲可以先，比如说你先剪短了，你不要一次先剪到最短，可以先剪差不多指腹平齐再多两根头发的距离。两根头发好难，反正就稍微多一点点，然后再慢慢的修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用这样模板，对，然后开始进行这样磨，先把不要的指甲可以来回磨，可是呢，如果会有一点敏感，我们可以扳着肉。那可是如果你的那个指甲，如果常常这样一直来回，也会有个问题哦，就像头发一样会分叉，容易分层，所以我们先把不要的指甲。先可以把它磨一个形状出来，磨了形状之后，确认你要的那个长度之后，我们就同一个方向，就是同一个方向。哦，同一个方向。这样的方式去做，那这样子的话就不会让我们指甲也是常常这样来回摩擦产生分层。先这样来回磨，大概磨到你想要的长度，然后再细细的磨，同一个方向顺向磨。对，没错。其他枝也是一样的方式，都是顺向的方式。安琪老师，你有遇过最夸张的这个蛋嘎的状况吗？有，就是穿破肉的，就是穿破肉，直接穿出来哦，就是大家就是很能忍，非常能忍。我这边有带一些图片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先看这一张好了。如果你没有正确的修剪指甲，那如果指甲刚刚我们讲了，如果打圆的剪，然后我们都没有去理会它，那这个是一个高中生。然后他常常都会运动，但是他的耐受度很高，每个人的耐受度是不一样的，但是他的耐受度可以很高，所以他就是不理他，然后有痛他就是自己挖、自己修、自己剪。那他这个也给医生拔过三次左右了，然后之后长出来还是这个的问题。对，那这样的状况下就会造成，就是他的指甲藏在肉里头。那他很厉害的是，因为他给医生拔过了，他也觉得说拔指甲真的不是万能的。但怎么要拔指甲？对啊，其实现在的医学很进步哈，不见得说这是唯一的选择哈。事实上，在急性期的时候，我们除了口服的类似抗生素、止痛药之外，我们还有一些除了拔指甲以外的方式，比如说我们可以用冷冻。可以用电烧，或者是用硝酸银的治疗。哦，现在有别的办法的。对。所以早期是真的都需要拔指甲。对，因为之前在过往哈，可能还没有这么多的方式。哦。那我们现在知道说，其实像这样的一个状况，看起来好像非常的严重，我们可以透过一种非侵入式的这种矫正的方式。来让还有矫正器哦。是的，就好像我们矫正牙齿的概念，对不对？其实这个。蛋嘎，或是说这个指甲哈扎到肉，就好像我们牙齿有点歪掉的这种感觉哈，需要去做调整。只要我们把指甲回到它的这个正确的位置，它所造成的这个病痛、砍甲的问题，是不是就会迎刃而解？对，所以借由这样子的一个调整、矫正的方式，让指甲长回到它正常的位置。